接下来这真的很有趣了。有句话不是说山不转路转吗？不过来看看这个交通立牌，上头居然写着路不转车记得要转啊。好，这是呢在嘉义县的民雄地下道这边，车子一开上来遇到的就是 T 字路口，如果呢你不放慢速度的话，就会直接撞上去，造成当地车祸频频。不过乡公所呢为了改善，立了告示牌，也多了人生哲理。开着小客车从地下道一路开上来，第一眼看到的是这个大大的标示牌，只不过这句交通警语怎么读起来好像还富有人生哲理。不是路已经走到尽头，而是该转弯了，很有意义啊。对那开车的人感觉不是对开车而言，对人生而言也是一个很大的帮助。我感觉不错，我觉得感觉上蛮有意义的啦，这句话很有学问的感觉。嘉义县民雄地下道连接省道台一线和文化路，车子从地下道开上来遇到的是 T 字路口，前方一整排透天厝，如果没放慢速度就会直接撞到。乡公所说这个路口以往车祸频传，一个月内传出3到4起的大小车祸，为了避免再发生意外，乡公所突发奇想，干脆立个标示牌提醒开车驾驶记得转弯。大家说我们这里有什么小摩擦一下，没这种大车祸就对了。这边车祸很少很少哈，对，是因为这一句话有关系，也是有关系。附近居民说，自从有了这个标示牌，车祸的确变少了。以前说山不转路转，这次则是路不转车转。单纯的交通标语加了巧思，也可以创意十足。中天新闻侯国文、陈文杰加以报道。